在之前2期介绍 On Eurawheels 的视频里，我们主要的分享点在它的 flow 上。On Eurawheels 给了我们不同的维度来分析期权的交易流。今天我们来讲 On Eurawheels 的另一个核心功能，那就是大家非常期待的期权大单异动警报。在这期视频里，我不但会给大家讲解如何使用 On Eurawheels 的大单异动警报，还会带着大家在众多的警报里一步一步找到潜在的交易。不要走开，一定要看完。在正式开始今天的节目之前，老规矩，我要先感谢长期支持刀锋美股的朋友们，特别是在 Patreon 网站上每月向我打赏的 Patrons， 正是有你们的支持，才让这个频道走到了今天。现在来让我向大家介绍这些可爱又善良的 Patrons， 他们是张玲、老 Gavin、杭、YG、James、Alex、金、CC， 还有新加入的 Patron Maple， 非常感谢大家慷慨的支持。在 Patreon 网站上，我开设了一个每月10美元的项目，其中包括每周一概述新的一周美股市场走势，同时推荐出3只出现低风险入口、适合摇摆交易的股票，以及1对1的答疑解惑服务。希望大家踊跃支持。在这个 YouTube 频道里，我会持续更新关于美股交易的技巧、心得、回顾，还有发生在华尔街精彩的故事和每周的美股市场分析。对这类话题感兴趣的朋友，不要忘了订阅。如果你喜欢我视频的内容，请记得点赞、分享。首先，我们得强调一下，下来要介绍的期权大单异动警报，只是 On Eurawheels 根据算法嗅探出某一只股票的期权在一段时间内产生了超出日常交易流的情况，从而给我们发出了警报。但 On Eurawheels 并不知道是什么原因造成了这些异常的 flow， 它有可能只是一个机构对于自己某一部分仓位进行风险对冲，也有可能只是一个多腿交易的一部分。如果你把这些警报当成入场信号，那大概率你会输掉交易。咱们今天的视频就是告诉大家如何过滤掉大多数没用的警报，然后在剩下的那一部分里找到最适合我们交易的几只股票。那我们现在就开始了。打开 On Eurawheels 以后，我们把鼠标悬浮在 Alerts 上，在弹出菜单咱们点 Alerts， 现在就进入了警报页面。注意这一段话，我们再强调一遍，这些警报并不是交易信号，一定不要看到警报就进入交易。现在你看到的都是没有添加任何过滤条件的警报，就是 On Eurawheels 产生的所有的警报，每天都会有很多。咱们看一下这些警报都有哪些内容。第一个是期权信息，股票代码、行权价是 call 还是 put， 前边用绿色代表 call， 红色代表 put。下来动作这里有2部分，第一个是 strategy 策略，这个按钮对于我们来说没有任何用处，点开以后它会弹出一个新页面，里边是 On Eurawheels 推测这笔交易有可能是一个 spread 呀，或者是其他的什么交易的一部分。这些信息都是外人不可能知道的，我们不知道， On Eurawheels 也不知道它是不是某一笔多腿交易的一部分，所以这个按钮对于我们来说没有任何价值。下来不用讲解，就是收藏。如果你喜欢这一条警报，打算未来继续观察，那就点收藏，这样就把这条警报加入到我们的观察列表里了。下来是到期日 Open Interest Volume 交易量，再往右是触发警报时标的股票的价格，然后 Contract High Contract Low， 因为这些警报通常不是一笔交易，它是一段时间发生了大量的交易才触发的警报。这2个项目的意思就是在这一段时间这个期权链产生的最高价和最低价。 IV 这个就不用多说了，隐含波动率。标的股票所属的板块。 OG Ask Original Ask就是原始价格，意思就是在触发这条警报的这一波交易之前，这条期权链的要价是9毛。下来是权利金合计，顾名思义，这条警报所包含的所有的权利金的总计。价格差异，这个在第1期视频里我们讲过了，就是行权价和当时的股价之间的差异，数字越大代表行权价距当时的股价越远。警报触发的日期和时间。下来绘文字，这个是 On Eurawheels 的特点，视觉化做得非常好。绘文字这里就标识了这个警报所包含的特点。还是拿第一个 XBI 举例，这个警报里的交易是看跌的，它是月期权，是卖的 call， 标的是 ETF， 是生物科技类的。
最后一项层级，这里一共有2个层级，一个是免费层级，一个是付费层级。付费的就不用解释了，免费的警报，如果你没有注册 On Eurowheels， 只要关注他的 Twitter 也能看到。说完了 On Eurowheels 期权大单异动警报以后，我们再迅速的往下看一下，把注意力放在这些汇文字上。我们能发现这些警报里有 ETF， 有 Betaside， 还有中概，这儿你还能看到 Leap， 还有这个即将到来的财报。根据我的策略，刚才说到的这些都是我不交易的，那我就不想看到这些股票，因为跟我没有关系。因此用好过滤是这里的一个关键，不要让这些我们并不交易的警报来占用我们的时间。咱们来看这些过滤条件，点一下 Filters， 前面的日期我们就不用管了，如果你有具体想搜的日子，在这里选。后边的 Call 或者 Put， 我觉得大部分人应该也用不上。板块一般我们也不会有特别的要求，这2个我都是流程默认的。要价范围我一般也流程默认。IV 的范围这个通常我们也用不上。重点在这里，汇文字点开以后，我们来设置具体的过滤条件。这里我只介绍我一般的过滤条件，大家在使用的时候根据自己的交易策略来有选择性的过滤。首先要说的是，有可能是 bug 或者是其他的技术原因，在这里你直接点对号想把一个条件取消掉是不起作用的。我点了这个 bid， 它始终都在，所以这里的用法是先点 all 全部取消掉，然后再点一次 all， 再全部选上。好了，这时候我们可以开始取消掉不想看的 emoji。第一个 Betaside， 我只想看到更主动的买入操作，这个在第1期视频里我们也讲过。下来中概，然后是股息，因为正股息而买入的，这个不在我的考虑范围以内。财报2个都取消掉，我通常不会赌财报。ETF 也取消掉，下来指数我也不看，然后 Leap 没有时间等那么久。好了，根据我的策略我已经过滤完了，现在我们的初选结束了，下一步就该我们一个一个手动筛选了。这里我通常注意的有几个方面，咱们一个一个来看。首先要考虑的一组就是价格差异、到期日和权利金。具体来说，就是我们要找到那些花费重金买入短期内要求价格变化特别大的期权。能做出这些操作的人，要么是疯了，要么就是真知道点什么。因此在价差上，我最低要求是 5%。比方说这一个，当时 PLTR 价格是 18.92， 这一笔交易对我们来说就没有任何参考价值。我们希望看到的是这一种 23.61， 行权价29，到期日是1月21号，只有1个月时间，那这个价差是 22.83%。 但是这笔交易还有1个月，如果对于我们日交易来说可能还是有点长了，那就再给大家介绍一个 emoji。 我们看的时候注意这一个红色警报，这个代表1周内到期，对于我们日交易来说是更好的选择。例如这一笔 NVIDIA， 当时股价 286.86， 行权价 272.50， 还有2天时间，那这个情况就值得我们把蜡烛图打开看一下了。今天 NVIDIA 的收盘姿态非常强，收在了关键阻力290以上， 272.5 在这儿。这样来看的话，风险还是比较大的，因为今天 NVIDIA 的走势还是很强的，这一笔我们就不要跟了。下来我们看 BHC， 它也是1周内到期，价格差异在 5%， 权利金上稍微少了一点，3万多并不算多，但是我们要注意到这只股票本身的价格只有26，属于比较便宜的股票，3万多的这个警报我们也能接受。下来再介绍2项比较重要的我们需要注意的数值。第一个就是交易量和 Open Interest 的比，我们希望交易量和 Open Interest 的比数字越大越好。原因第1期视频我们没有讲，今天我们来讲一下为什么。实际上也很简单，交易量的计算是实时的，每出现一笔交易，交易量就增加1，而 Open Interest 它是每天交易结束以后才更新的，一天只更新1次。那这时你可能就发现原因了。如果你发现今天这个期权链的 Open Interest 非常低，而交易量非常高，那就说明前一天这个期权链的交易还非常正常，今天因为什么原因一下涌进来了大量的人来交易这条期权链，那很自然的，这就说明一定发生了什么事儿，这条期权链或者这只股票引起人们的兴趣了。第二个比较重要的数值就是 IV 了，这个经常交易期权的朋友都很清楚，我们需要找的就是 IV 还不算太高的，这就说明我们来的还比较早，在大部队赶来之前我们就已经发现这笔交易了。说完这些，我们再回来看 BHC 这一条警报 4360 比72，这个非常符合我们的要求， IV 56.38 还不到100，这条警报就很值得我们研究了。对了，刚才忘说了，注意这个 emoji 特别异常，
这条绘文字也是我们希望看到的，说明它是非常的非同寻常。那这条警报就更值得我们关注了。现在咱们再去看它的具体信息。我们现在打开了这条警报的具体内容界面，你首先能看到的是警报前后这条期权链的价格变化图。10点11的时候触发了这条警报，价格从9分有一些波动，最后涨到了1毛1。价格变化图的下边是技术参数，这个大致上在刚才的警报里我们都已经看到了，先不用管它。主要关注的是这个近期10笔最大的交易，就是这些交易触发了刚才的警报。这里我们发现今天早上9点开始一直到10点这1个小时，不断的有人在进行28 call 这个交易，最大的有10笔，其中9笔都是买28的 call， 只有1笔是卖28的 call， 卖的这一笔权利金只有1000，在这10笔交易产生的合计权利金里根本不算什么，说明这一笔只是一个对冲。再往下我们来看 BHC 这10天期权的交易量和 OI 的变化，我们会发现前9天基本上是没有交易的，就是21号今天一下产生了6000多的交易量，最后今天暗池的交易量也非常大。带着这些信息我们转到 Flow 界面来详细的看一下 BHC 今天的期权交易情况。在这儿你能看到我的过滤，因为 BHC 并不算平常非常抢手的期权标的，交易量不算大，所以我们把最小的权利金设成了2000。在这儿我设置成了一页显示250条交易。再往下我把到期范围设置成了90，也就是显示3个月内到期的交易。最后一个我设置了只显示今天的交易，这里基本上就列出了今天最小权利金2000的交易，因为第一笔交易显示的是6点半，我这里6点半就是纽约时间9点半，从刚开盘一直到收盘。我们先来看一下 Quick View 今天最活跃的期权链 Top 5， 第一个就是12月23号的 28C， 第二个是 27C，27C 交易量4000多， Open Interest 243，同样也是交易量远超过 Open Interest。 后边的1月份到期的和4月份到期的，你会发现这个就是非常普通了， Open Interest 远高于交易量，就说明今天参与这3个期权链的人并不算活跃。我们再打开 Flow 的图表，视觉化的感受一下市场的氛围。今天买 call 的人非常多，交易量上看涨的也非常多，但是在权利金上看跌的人却非常多。今天卖出的人比买入的人要多出来很多。但是看空的交易到期日大多数集中在1月21号，并不是我们关注的12月23号。相反，12月23号看多的交易占大多数，还有就是看空的价格在26。那这一个很可能就是说1月21号看空的价格集中在26，而23号看多比较多的人价格集中在27到28。我们现在把 Beta Side 这个选项关掉，只显示买入的交易，再把图表打开，这样看起来是不是就顺眼多了？说明今天在买入的人里，买 call 的人占绝大多数。这时候我们再来看这2条线图，买 call 的交易量大多都集中在23号，行权价以27居多，这和刚才我们分析的差不多。然后我们切换到日内分析界面，今天最活跃的期权链23号的 28C 和23号 27C，后边的也都是以 call 居多。今天最大笔的交易是卖 26C， 但是它的到期日是1月21号，还有1个月时间。我们看这笔交易主要是为了明天的日交易，因此这一笔交易对我们影响不算大。再下来第二大的交易就是我们关注的12月23号的 27C， 后边的都是比较远的交易，我们也不用太关心。然后我们能看到第6和第10也都是12月23号 28C 和 27C，注意前边有感叹号标识的，代表这笔交易的仓位大于已有的 Open Interest， 那也就是说这些交易都是新开的交易。接着咱们再来看一下价格在 Open Interest 和交易量上的分布。之前已有的 Open Interest 里 23P 是比较高的，下来是 25C， 但是交易量进来以后27、28 call 成为人们新下注的地方。在暗池里这2天交易量和价格也都在上涨，到现在我们还没有看到今天有什么新闻，那咱们就得切换到蜡烛图上来看一下了。在图上我们能看到 BHC 这2天涨幅非常厉害，尤其是星期一，我们知道 SPY 是大幅的跳空低开，虽然后来有所上涨，但并不像 BHC 这样涨幅这么大。今天又跳空高开高走，越过了50日均线，高位已经开始测试27了。要注意的是27这里也是200日均线的位置，整体展现出来的走势还是非常牛的。这里是一个高低位，已经突破了双底，因为中间价是 25.5，
星期一已经突破了。BHC 的 ATR 是 0.92， 也就是将近1块。23号到28也不是没有可能。咱们再切换到小时图 ，BHC 正在形成一个三角形。那明天我们日交易的话，策略也非常简单，等待 BHC 交易量进来突破27，我们跟着做多。第一个价格目标自然是 27.5。切换到小时图，我们能看到今天盘前 BHC 就已经到达过27，但是到了盘中再没有能够达到这个高度，说明27还是有一定阻力的。因此我们一定要等到 BHC 突破了27以后再进入交易。在没能突破27以前，先不要进入交易。刚才在分析时忘了跟大家说了 ，BHC 是一只医疗股，我们知道医疗股里最容易出妖股。那明天后天还有2天时间，等大家看到这支视频的时候，就已经知道 BHC 后来的走势了。我现在还是非常好奇和期待的。在我的频道里，还有更多的关于股票交易的和策略应用的视频等着你来发掘。如果你和我一样，也是追求不断进步的交易者，赶快点击收看这些视频，让我们每天都进步一点。这个星期是圣诞假期，祝大家圣诞快乐！